adaptation 就是适应性，就是你能够通过现实条件的一个变化，去找到自己作为建筑师的一个位置。就是大概在2012年的夏天，我们就搬到大理来了。当时跟我一块过来的还有我在，就是哈佛大学设计研究生院的师弟。那么在2012年的冬天，我来到了大理转了一圈，然后当时赵阳已经在大理了，然后他，我们就看了一下这些工地，然后我感受到了，其实在国内工作是一个很脚踏实地，而且跟环境、跟场所、跟材料、跟这里人的生活关系非常紧密的这样一种设计和实践的状态。大理这个地方吧，它其实是在我看来哈，是这个城市不是特别大，然后呢自然的这个状态还在，而且这个城乡的这个建设吧，基本上都在这样一个自然的背景下发生。同时呢，这个地方它的这个手工艺还在，就比如说我们看到这种木结构的这些工匠，包括这个砌石头的工匠，这些人他们每天也都在干这样的活，所以呢你同时有这个现代的这些建造的这种可能性，材料和资源包括结构形式，同样你也有传统的这些东西在。当你有这些可能性的时候，那么你在一个项目里边你就会有更大的自由。像这样木结构呢，因为它是完全手工的操作，它对误差的容忍度就会更大一些，就即便是它可能柱子会歪那么一点点，它的梁可能会塌那么一点点，它最后仍然呈现出一种很自然的一种甚至有点不修边幅的美感。当然比如说待会儿我们会看到这个海角的客栈，就是那是一个钢结构，它可能就非常精确。因为这个风浪很大，就是所以呢我们这个房子设计的呢，它就是一个比较从外面看是一个比较违和的一个界面，然后在里边呢实际上它是一个白族院落式的一个空间。就你到二层和三层，就当你自己的房间的时候，其实你看这个房子变得越来越透明了，就那个时候你就有比较开场的景观。实际上这个房子从上到下是想营造这样的一个体验的层次，当你走下来的时候，当你享受公共空间的时候，这些其实是一个很内向的一个很中国式的体验。其实一个建筑它在这个地球上存在是可能是50年上百年这样一个过程，而以一个非常快的速度去思考和建造一个房子，就是有时候会产生一些问题，而这种问题可能是在短时间内就是简单的思考就无法解决的。所以说我觉得大家都有自己的选择和前进的方向，但是还是要就是偶尔还是要静下心来仔细想一想，就是我们面对建筑应该用什么样的态度，然后以一个更认真更深沉的角度去思考这些设计。有意识的建筑师然后参与到这些比较地域性的实践当中去，然后把这些地域性的特点实实在在地挖掘出来。这里边有很多就是有很多故事是需要你每天的日常的跟他打交道才有可能出现的。而这些故事呢，就是它的丰富性会呈现在你的作品当中，然后最后当这个作品完成的时候，当他解读起来，这些故事这些意义就一点点就呈现出来了。我觉得这些东西未来可能会给人以启发。